他在跟你们打招呼是不是？说你好啊。他喜欢你，姐姐，他很喜欢你。你看，他在这停留了好久。看这白金 ，Hello， 好可爱呀！又来了一只。你好，你上车好。我感觉这只更可爱啊！啊，彤彤，他想跟你做朋友哎。你说白金，我们握握手好吗？哎，跟他握握手。我走哪里，他就走哪里。你走哪里，他也走哪里呀。那跟他，你跟他拜拜吧，拜拜。你说。快点抓住！啊，他跟。走吧。